有的男人很挑剔，他们不是爱将就的那类人，他们不会轻易去谈恋爱，不会轻易爱一个女人，因为在他们看来，爱情是很慎重的一件事，必须要找那种钟情、有原则、没有太多爱情历史的女人。那么怎么去看她是不是黄花大闺女呢？一，她身边异性是不是很多？一个很单纯的女人，她是不屑与其他男生有太多交流和接触，她朋友很少，但是每个朋友都是交心的，而且多半是女生。单纯的女生身边是不会有很多异性朋友的。二，打扮很简单，洁身自好的女生是不会打扮的花枝招展的，她们不会化很浓的妆，她们穿得很随意很简朴，不会穿得很暴露，头发会简简单单扎上，不会烫头发也不会染。三，原则性很强，她们是很有原则有底线的，该她们做的事情她们会认真的做，不该做的事情果断拒绝，比如大晚上的就不会答应和其他人出去玩，一般情况是不会主动去 KTV 等娱乐场所。四，不会轻易答应你的要求。如果你找到了好女生，她也喜欢你，你们在一起了，发展一段时间后，你可以亲她，可以牵她手，但是她不会轻易把自己交给你，不是她不爱你，而是她觉得时间太早了。这样的女人能把握住时机，在关键时候有原则。五，动作很生疏，在一起后会有一些身体接触，你在过程中能感觉到他动作很生疏，好像一点经验都没有，这个东西是装不出来的。如果你的女人有上面这些表现，那么她就是一个好女人，好好珍惜，好好对待她，因为她值得你这样做。